那首先代表立法院好，欢迎大家来参加。那今天很简单，这个立法院对于立法院对于这个事情的立场，我想媒体上有一些报道。那我借今天这个机会再跟大家说一次，立法院只有一个立场，就是要开放。今天我觉得说我们应该要怎么谈这个开放，我觉得说基本上就全面开放吧，不要分所谓的主流或者是公民记者，反正只有一个态度，就是开放让公民记者进来采访，旁听不在我们今天讨论的范围。我想我首先声明我的结论，就是我不赞成是完全开放，这是没有问题。那我也认为在这个网络时代是没有办法再去区隔，再去有清楚的区隔到底谁是记者，谁不是记者。其实台湾政府并没有媒体的认证制度，所谓采访权并不是新闻机构的记者他才能够享有，任何人只要是基于采访的目的就应该享有采访权。因此用来判定这个人是不是基于采访报道目的的方式，并不是以那个人形式上有没有公司发给的工作证，而是这个人是不是实质上他做了采访报道。根据大法官会议689号释宪文，新闻采访自由它不是只保障隶属于新闻机构的新闻记者，那包括公民记者，还有非营利媒体的记者也应该要受到保障。现行的采访证有两种，第一种就是过去在联合报的时候是拿可以申请的是这种，就是固定证，就是你一个会期申请一次这种证，目前是有大概至少三项的规定。第一个就是规定记者必须是商业登记的公司，然后第二个就是你是要是 daily 的，就是每日发行的。第三个就是你的报道内容要在要是全国60%的全国性的新闻要占60%，至少有这三种规定哈。然后另外一种就是我今天领的，因为我们美角杂志是商业媒体。所以我可以凭这个公司来领这种临时采访证，但是这个一般像公民记者目前还不可以领这种，就是非商业登记的，包括报道者也目前还不可以领这种临时采访证。所以现在有两种证，然后我一个一个来谈哦。先谈临时采访证，就是临时采访证，它从名称听起来应该是要符合，就是我不是常态性的要常驻立院，但是我有采访立法院的需求，所以我必须进到立法院来采访。所以他是拿的是临时采访证，这个我觉得他应该就是要开放所有的有采访需求的记者固定证的部分。固定证的部分，其实民进党团，尤美女立委以及党团总召柯建铭等人去年都有签字，包括副院长在当党团三长的时候也有签字，立法院也通过了一个决议，就是说根据释字的689。目前的立法院的采访证件发放要点第4点的规定，就是我刚刚前面讲的这个常态证的那三个现行规定，其实都是不符合宪法的释字的要文的。所以当初立法院已经做了一个决议，要求去修正这个要点。所以根据立法院的决议，这个要点是一定要修，因为已经立法院做出决议了，所以他没有说不改的空间。所以现在就是要讨论说怎么改的空间。这个立院申请登。申请这个记者证的这个内规里面，这个立法院采访证发放要点里面，我们希望要做以下修正。第一点就是适用对象，除了包括具有盈利事业登记证之媒体公司，还要包括非盈利媒体以及一般个人以及其他的采访行为。第二个是要删除每天发布新闻内容中全国性政治、文教、财经、社福等新闻需要达到60%以上分量之新闻媒体常驻本院专任采访记者为限的规定。第三个，我们希望可以删除网路报以每日报道全国性新闻达60%以上分量的规定，这是我们认为就是可以修改的部分。另外呢，还有这个是
一个会期的这个常驻的见证。另外在针对于单日的临时采访证的部分，上面呢大家有拿过都知道，上面就有一句是限制异常不得进入，那我们希望可以取消这个场地的限制。的确我必须要讲，公民记者也许他顶多只会问一些你觉得很奇怪的新闻，可是到目前为止我从来没有看过任何一个公民记者用公民记者的身份去当白手套。反而我们看到主流媒体很多白手套哦，当警察跟八大行业的白手套哦。说今天的核心问题在于是如何开放记者进入立法院来采访，而不是用所谓的既得利益者或者是白手套的词汇来挑拨记者之间的矛盾。如果换证的阿姨她愿意 Google 一下证明我有写在这个网站的话，我觉得这个某种程度就可以被接受，就可以。那如果立法院还不放心，其实现在换证的方式就是我去换证，我拿着证，我要出去我就出去了，对不对？或许可以请我们留下身份证或是足以证明身份的东西，然后我结束采访之后我再把身份证换回来，这某种程度也可以看出我在这个立法院进出的时间。可是不能要求记者事先造册列管，因为一般记者也没有这样的规定嘛。在完全的开放的情况之下，技术上的问题如何能够克服，而且避免因为技术上的一个因素而影响到了新闻自由。第三点是，如果要开放的话，决定要开放的话，那么立法院必须要从网络或者是空间上让我们记者有友善的采访空间，不可以因为空间的因素、流量因素而影响到我们的采访权益。我一个大胆建议，立法院是不是可以国会公园化？叫公园化意思是说不要门禁，不要开放，不要有记者证。我们全贤楼的暨南路对面是台大校会馆，台大校会馆常开记者会、办研讨会、论坛，很多官员也会受邀去那里出席。有任何门禁或记者证才要采访的限制吗？没有。我们立法院真的，我认为台湾立法院如果能够开放，像让一般公民都可以随时进来接近他，他只要维持了一定的安全的警力的一个配备用一个安全维护，甚至在我们的每个委员会的会场，他做一个适度的官员席次跟采访或旁听席次的一个配置就可以。那不管是过去在联合报还是现在在做独立记者，我已经做记者17年了，我都是坐在下面采访。当记者需要站在上面讲话的时候，我觉得就是这个国家有事情的时候。新闻现场不是租界，新闻真相是属于全体人民的，政客跟既得利益者无权坐地分赃。谢谢。